你再说一次你要买什么？屁头。他录音。谁？太丢脸了，我一定要把它上传到我们。你不要让学长。真有吗？在录影上。真，我学妹真有。这个不用真的，这个。他加菲猫啦。对，会了。而且你看看他要养活他，你要赚很多。谁呀？什么意思？这有点高。他刚，对我。他也这样讲。太欺骗了。他还是想买屁股。他刚那个阿迪要送给我，你不要。人家要送给你。